柚子的季节来了，网络出现好多教学怎么快速剥果肉，先去头去尾，削皮从中间剖开，片柚子薄片后，旁边再划一刀，柚子摊平，手一推，很快能取出果肉。真的这么厉害吗？实际找到高参大国际竞赛选手试一试。一样去头尾破半侧边划一刀，用大拇指推，不用多久的时间，整颗柚子果肉就全部剥完。它的皮膜可以卡在柚子皮的上面，就不用再多那个撕皮的动作。的确，跟传统方式比起来，快速剥柚法不用撕膜，这样果肉就不会苦。师傅也分享柚子中的果皮剥法：刀子先划开柚子皮，然后再推进去，然后两只手同时向外转。快速的剥柚法还有哪招？来到水果行，员工说快速取肉方法就是这一把已经用得变薄片的小刀。实际测试一颗柚子，从划刀去皮取下剩片果肉装盘，大概也两分半就能剥好一颗。要刀子薄的，要剥柚子比较好剥，剥好的柚子卖得很好。这把专用刀从完整用到变薄片也只要短短几个月，看得出来每天要剥的数量多大。而水果行也教大家怎么挑柚子，就是挑那个比较黄的，它会熟会甜，果皮越黄代表越甜，要是买到绿的就能久放。学到挑柚子的秘诀，再加上快速剥柚子方法，这个中秋变身达人甜美柚子剥起来。参选张哲日古先高雄报道。